嗨，大家，欢迎回到泽瑞的 YouTube 频道。今天呢，起了个大早，准备来参加功率训练。因为我自从开始准备铁人比赛之后，脚踏车算是我比较陌生的一个项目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就要去骑功率。准备好了，等一下我来把我的车子架到，这应该是那个功率训练台上，这样讲对吗，教练？功率训练，我们的这里的功率训练堂课，我是说那个叫功率训练台吗？功率训练台。好，对对，我们等一下把我们脚踏车。我们要讲专业一点，叫智慧型功率训练台。好尴尬，我不会装。还没有。就是这边要踩到，踩到最小，按到最里面。OK。然后再把它变到。哦，最小是在最下面。哦，对，就是。要换到最小的界面。对。还是今天的教练。哦。加油，比较悠悠。那这个呢？对吗？哦，还要把它搬起来。没有，因为有时候太紧的时候就要搬一下。是这一个东西啊，对，就把它架到最，就这样卡上去就好了。要把它锁起来，是把它两边把它锁起来，因为它最小盘，所以把它一样扣到最小。有时候会不好对，就是。哎，我现在发现我之前的那一只怎么？谢谢教练。没关系的，先。哎，可是锁坏了会不会怎么样？是不是很帅？这个烤漆配色，希望等一下不要输给他们。我上次有来体验过一堂课，然后整堂课啊，我都被他们电爆，这群人超厉害。我虽然是最年轻的，但是我完全骑不赢他们，超猛。开始骑啊！边看图边开始。今天的课表看起来，今天课表会很累吗，教练？对，主要是要维持在80趴。对，是六个小高凸那个吗？对，以80趴维持五分钟，然后要会踩到五分钟，五分钟哦，太久了吧。好啊，我们要开始踩课表，现在已经暖身了十五分钟左右，待会就要开始前三个加速了。好累啊，我们刚骑完了暖身阶段。暖身阶段是什么？三个100回转速，然后70、80、90的趴速，接下来要进行30分钟的80%强度循环，然后中间会有5分钟休息式的30秒的130转的加速。好累，脚好酸。骑完了，总共骑了75分钟，现在脚超酸的，太累了吧？踩完车，我现在准备来去松韵游个泳，
缓和一下，不然我觉得我现在大腿好酸哦、啊。然后等一下又要上班，全身这样黏黏的，实在是不太舒服。所以我现在换装完毕，准备要出发去松韵游泳。松韵其实就在前面 ，Go Go！ 游泳了，而且我上次来松韵啊，我的蛙镜竟然不见，还好我今天去找失物招领找得到。好，我要下水游泳，游完了，我刚游了20分钟，应该500公尺吧？500公尺吗？还是400公尺？好累哦。骑完脚踏车再去游，其实，游起来感觉还不错哎。其实我以为脚会很酸，但没想到游的时候，其实可能是脚踏车骑完已经身体热身了，然后在游的当下其实是蛮舒服的。但是游起来上岸那一刻，我的脚好酸，手也好酸哦。然后我刚进松韵的过程呢，原本想要拍我游泳给大家看，但是因为救生员禁止我拍摄，所以就好了。那以上就是今天我的训练过程啦。我们来去铁人玩，剩下2个半月左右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会更密集的发布有关我们的训练内容。那下一集我们应该会跟大家分享我的脚踏车在调教 fit 的过程，因为其实今天骑的那个脚踏车是一个还没有调整过的状态，所以在骑的当下其实是没有到很顺畅啦。但是今天这样练下来，觉得我的515越来越有机会喽。OK 啦，那以上就是今天跟大家简单分享我的铁人三项训练过程啊。好啦，我要去上班了，下一集见，拜拜。